刚主持人提到的这个话题呢，其实也是我们小儿耳鼻喉科一直以来都坚定的在辟谣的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尤其是上一代人或者上上一代人，可能有一些人的一些误区，就是说孩子，他发现孩子睡觉打呼噜，就认为，孩子可能玩了一天，很开心很尽兴，现在睡得打呼噜，觉得睡得香。其实呢，恰恰相反，这是一个误区，是我们致力于辟谣的一个方面。儿童的鼻腔正常情况下呼吸应该是非常顺畅的，就像我们不管是大人还是小孩子，鼻腔作为一个正常的呼吸道，它的呼吸都应该是没有声音的。但是呢，当我们发现小孩子睡觉的时候打呼噜有声音，往往就提示着他的鼻腔或者鼻咽部这条呼吸道有阻塞。那么最常见的就是腺样体肥大。那么腺样体肥大，它就会阻塞孩子鼻腔的通气，那么就会让孩子有夜间缺氧、张口呼吸等等这些睡眠模式、呼吸模式的变化。这种情况下会影响孩子的神经系统发育，可能会发现孩子学习成绩下降。还有一种情况呢，孩子由于睡眠过程中慢性缺氧，他的身高发育也会受到影响。还有一个我认为家长非常关注的一点，就是还会影响他的颜值。那么当孩子睡眠打鼾、张口呼吸的时候呢，由于他的呼吸模式改变了，他是张着嘴巴呼吸，长此以往，他就会有上唇上翘、牙裂紊乱，甚至还会有眼睑距宽等等等等这些面部骨骼和肌肉的变化。如果长期放任不管、不关注、不治疗的话呢，就会造成孩子一个不可逆的容貌的变化，就是腺样体面容。